过来修一个那个餐馆的那个特别老的一个空调，然后呢，他告诉我那个什么，你看正好下雨，看刚下完雨，他告诉我什么现象？他说外面风机不转了，因为他那个有个 flow switch 在那个inline flow switch 福字开关，我想着是不是下水道又不通，然后那个 flow switch 把外机关掉了，因为顾客看到的就是这个风扇不转，但是呢，他正好下雨的时候呢，他没法过来，但是呢，他远远的看到那个是门口嘛，他看到他说这儿冒那个冒烟，就是冒那个 steam， 就是叫什么蒸汽，有蒸汽，我就知道压缩机转，风机不转，肯定是这样的。我让他我说听听有没有噪音，他说好像有，然后呢，如果是风机不转，压缩机在转，然后这个散热片这非常热，你一靠近这个外机的话都烤人，都是就是那个特别热。那正好一下雨，看刚下完雨，正好一下雨之后呢，雨就冲到上面，就相当于那个你往上一喷水，然后呢它都有蒸汽出来，所以呢我就知道这个风机坏了，要不就是风机的电容。然后呢我把它打开了，你看我也不用测了，为啥呢？这又是一个 stupid people， 然后那个 technician， 你看他把它放在包装盒里面了，你看这个还是挺新的，看到没有？这种寿命大缩短，这就是不懂的人，他不懂的这个是 run capacitor， 这是 run capacitor， 这个是 start capacitor，OK， 这个是 start capacitor， 他们都说启动电容，这个不叫启动电容，这个叫运行电容，看到没有？都鼓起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叫运行电容，也就是在运行的过程中它需要它，在运行的过程中需要它。你看它这个一直通着电呢，在运行的过程中，只要外机转，然后呢它就有电流通过它，而且尤其是这种2合1的，也就是压缩机的和风机的都用在一个上面，就是都在一个里面，所以呢更需要散热好。你放在包装盒里面，这样寿命就大缩短，尤其是最近，这个几天，下个星期好像这个星期都是100度以上，这种的话热都散不出来，之后，这种东西最容易坏了，电容最容易坏了。然后呢，而且你看我这一看，它是2个大枫叶，这2个大枫叶的话，一般的话都是7.5的或者10的。你看这个，它给它放了一个8和5的 ，OK， 8和5的，就是80个 microfarad 和5个 microfarad。但是你看啊，我让大家看一下，这个 stupid people， 他没有，他就给他放那个什么东西。我让大家看一下啊，我能不能看到那儿那个 cap， 那个上面看了没有？我看啊，这很能看到。等一下啊。然后是哪个地方？我刚才看到，在那个 RU 那儿，这儿 cap， 这种它都简写，这 capacitor 它都简写。看 7.5， 看到没有？就在我的那个手指头那儿 ，cap 7.5，它给它放的是5的，哎，在哪儿？它给它放的是5的，看80和5的。stupid， 这好多他跟那是很操蛋的，你看，他不懂，而且他这个给他放错，OK， 我现在我这儿正好一个80和7.5的 ，OK， 然后正好给他放上，这是所以呢，你这种那个，就我前2天传了一个视频，就是他说刚放了1年整，然后又坏掉了。然后它就是放在包装盒里面，因为温度高的时候呢，它就散热，就容易坏掉，我前2天刚修了一个，那个热的它，那个都爆开，那个油都出来了，那个视频我还没有传呢，我今天晚上有时间我传上去。你看，现在呢我给它放上，你看这种80和5的，这个是80和7.5的 ，OK。
这个才是正确的，他原来给他放的是错误的，而且他不还放到包装盒里面。OK， 这个的话我就给他这样你对着连就可以了。你看我你前面都讲过，那个 C 的话一般都4个腿，看到没有？4个腿，然后 Herm 压缩机的是3个腿，然后翻的是2个腿或者1个腿 ，OK。所以呢，你对着连过来就行了，对着连过来，这个很简单。我在前面好多视频中，然后都有 ，OK， 然后你看我给它放好了，然后呢，你看它这儿正好有一个那个 521的一个 Hard Start Kit， 一般的话就是压缩机很难启动了，然后就放这个东西。一般的话不用放这个，但是呢，老压缩机很难启动的就放这个，这种叫521 Hard Start Kit。然后呢，这个要比直接那个用一个大电容，然后连到压缩机的那个电容的两边要好。然后呢，我给大家讲一下这个521，然后有一个口角，你看啊，521，你看啊，它为啥叫521？你看，是因为这个 potential relay 上，它这个是黑的，很难看。你看到2没有？然后 5是在上面，这个应该是 5 2 1 OK。然后等一下，这个是看这儿，sorry， 5在这儿，看这是5 OK。你看5 2 1 OK， 这种叫5 2 1，这3个腿 OK， 5 2 1。然后呢，英文是 Common Start Run。然后呢，你连到哪儿呢？就是你连线连到哪儿？就是连到 Common Start 和 Run 上。你看5，这个是5 OK， 这个是5呢，你看它连到哪儿了？看了，连到压缩机的 Common 上了。然后呢，第2，然后呢，它连到哪儿啊 ？Start， 就是它是 Common， 它是 Start， 它连到压缩机的 Start 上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和 Start 一个线，就是到了 Capacitor 这儿来了。然后5 2 1，然后呢，你看1，然后是连到哪儿？你看5 2 1，你看1的话，它是经过一个 capacitor 之后呢，像5 2 1 common start run， 它这个应该连到 run 上，应该连到 run 上 ，OK， 你看连到这个 common 上了没有？连到 common 上，你看这个它可以直接放到这儿，你看它是连到这个 common 这个 capacitor common 上，你看你要捋一下这个线，它就是连到这个 run 上了 ，OK， 所以呢就是5 2 1 common start run，OK， 这个是连线的时候呢是指压缩机的，不是指 capacitor 的这个 common，OK， 5 2 1 common start run，OK， 所以呢这个你要是想自己家里面加一个这种 kit 的话也可以。然后呢，它这个地方没地方放，我刚看了也没地方放。我现在呢怎么办呢？我用那个电工胶带把上面缠住，这样的话它就不会碰到别的地方。OK， 这样的话把盖子盖上，然后就没问题了。你一般最好的话是用这个 wire tie 的，但是呢它这没有地方来固定，所以呢我刚看了一下，一般的话没任何问题，只要把上面那个用电工胶带给它缠一下就行了。好了，我给它放回去了，给它缠好之后放这儿就行了，就没问题了。OK， 然后把盖子放上，好了，开始转了。哇，你看它这个风力特别大，然后直接就把它吹走了，把我的包装盒给吹走了，还有把那个人的包装盒，你看这个坏的非常厉害，转了，肯定是这转了，他给你放错了。那这个扔掉吗？对，扔掉。哎，那个上期你还过来帮我看一下那个多少钱？哦，没关系。要加上去这算一下。鼓的特别厉害。
那个这个就站起来。对呀对呀，这个是典型的坏掉了。就是站起来就是坏。对呀对呀，这鼓起来坏掉了。还有的啊，那个比较厉害的都爆掉，然后那个里面是油，里面油都会出来。啊，里面是油啊。对呀，这里面是油。这个能在里面。可以可以可以。